这里就是人家所说的动科第一餐馆吗？你们这里的特级厨师是谁呀？正是行走江湖多年，到处高大武士，用根钢棍就征服了整个大陆，人称棍哥，钢棍切之不磨，真是太可怕了，吓得我的皮都碎了。我看你们是什么都不懂，听话，让我看看，让我看看你们有多少本事可以留在这间餐馆。我今天要吃的料理题目是纯，用最少的烹调方法呈现出肉质最完美的状态。阿飞，你先上，你先上，好，来，剪刀石头布。求的，现在就让你看看我真正的实力。这道光，为什么菜里面会有光呢？这是……好，让我来尝尝。这是什么？我感觉到在草原上奔腾的玲珑生命，分明又富有弹性的肌肉纤维，这到底是什么东西？说明了这么完美的肉质，这难道是鸡肉吗？不对，这看似鸡肉，却更胜鸡肉的鲜甜。小子，这个是兔子肉对吧？兔肉介绍：兔肉包括家兔肉和野兔肉两种，家兔肉又称为菜兔肉。兔肉属于高蛋白质、低脂肪、少胆固醇的肉类，兔肉含量含蛋白质高达70%，比一般肉类都高，但脂肪和胆固醇含量却低于所有的肉类，故对它有荤中之术的说法。每年深秋至冬末间味道更佳，是肥胖者和心血管病人的理想肉食，且全国各地均有出产和销售。功能被称之为保健肉、荤中之术、美容肉、百味肉。一、兔肉富含大脑和其他器官发育不可缺少的卵磷脂，有健脑益智的功效。二、可保护血管壁，防止血栓形成，对高血压、冠心病、糖尿病患者有益处，可增强体质、健美肌肉。它还能保护皮肤细胞活性，维护皮肤弹性。兔肉中所含的脂肪和胆固醇低于所有其他肉类，而且脂肪又多为不饱和脂肪酸。兔肉可强身健体，但不会增肥，是肥胖患者理想的肉食。女性食之可保持身体苗条，因此国外妇女将兔肉称为美容肉。而且常吃兔肉有强身作用，因此有人将兔肉称为保健肉。兔肉中含有多种维生素和8种人体所必需的氨基酸，含有较多人体最易缺乏的赖氨酸、色氨酸，因此常食兔肉防止有害物质沉积，让儿童健康成长，助老人延年益寿。冷藏条件：一、合理的冷藏条件是冷库温度应保持在-19度C 至-17度C 之间，相对湿度为90%。二、在大批量进出货过程中，一昼夜升温不得超过4度C，空气流动以自流、对流为好，如温度忽高忽低，易造成肉质干枯和脂肪发黄而影响质量。
食用禁忌：一、兔肉不能常吃，兔肉性凉，宜在夏季食用。二、孕妇及阳虚、小儿痘者禁吃，脾胃虚寒、腹泻便溏者尽量少吃。三、兔肉忌与白鸡肉、肝脏、心脏、节、菊、芥末、姜、青菜、小白菜、赖肉同食。啊，这种肉质的鲜嫩，仿佛奔驰在草原之上。啊，天哪！这种完美的肉质，仿佛挖洞似的往我嘴巴里挖掘。天哪，真是太美妙了！没错，这完全就是大地的滋味啊！哈哈哈哈哈！真是太棒了！换你了，少当家。这又是什么呢？啊，怎么又是光啊？好，让我来看看你的功夫。这肉看起来跟我们平常见到的似乎不太一样啊，这到底是什么玩意儿？让我尝尝。这是什么东西？这肉中透露出了一种掠杀者的气息，柔软的肉中却又带着紧实的感觉，好像在咀嚼口香糖一样啊！这到底是什么？这东西正是鳄鱼肉啊！鳄鱼肉介绍：目前台湾主要饲养并作为肉用的鳄鱼为眼镜凯门鳄。眼镜凯门鳄体长最大可达 2.5 米，体重大约40公斤，但最重甚至达约100公斤过。初孵出来的幼鳄有20至25厘米长，在31度C 或更低时孵出来的会是雄鳄，而如果在32度C 以或以上孵出来的则为雌鳄。一般栖居于广泛的水域栖息地，在宠物市场上也很常见，价位也比较低，因此体型比较小，而且腹鳞含有骨片，不适合作为皮革用。肉况：鳄鱼肉是一种低脂肪、低胆固醇的肉类，但蛋白质含量较高，其中含有人体所必需氨基酸的比例适中，并且还有对人体有很高营养价值的高级不饱和脂肪酸以及多种微量元素。鳄鱼肉既有水生动物的鲜美，又有陆生动物的野香，同时还具有补气血、滋心养肺、壮筋骨、祛湿邪的功效，因此对咳嗽、气喘、风湿、糖尿病有较好的治疗效果。另外，由于鳄鱼肉含有高效抗体和奇特构造的血红蛋白，可以极快地提高人体免疫力和血液摄氧能力，可极大提升人体的健康质量。除此之外，因为鳄鱼皮含有丰富的胶质，故相当有嚼劲，还能有效地防止骨质疏松，并有润肤养颜的功效。市面上已有丰富的鳄鱼料理、鳄鱼血、胆泡酒，甚至出现了鳄鱼生鱼片及3杯鳄鱼皮呢。饲养状况：嘉义县义竹乡为全国鳄鱼养殖数量最多也是最成功的地区，目前养殖鳄鱼总数约为1万尾左右。喂食鳄鱼之饲料多半是养鱼养猪等，废弃之家禽、家畜、鱼以及内脏，如此不但能废物利用，且可减轻环境污染之效。自民国80年左右即自行繁殖小鳄鱼成功。眼镜凯门鳄每次产卵约18至40枚，孵化率约50%左右，
由于台湾气候并不适合鳄鱼养殖，鳄鱼极为怕冷，需要比较高的体温，约28至34度，才能正常活动。所以冬天加温灯和水中的暖管都是必备的装备。养殖池内温控极为重要，为明确掌握温度，最好采集约式饲养。平均一个4坪大的池子放养50只，大约2年半的时间，鳄鱼长到20余斤重，肉质最佳时才能上市。每只鳄鱼的成本约为1500元左右。原来是鳄鱼肉啊！我也是第一次吃到呢。这种口味，柔软与结实，居然可以同时存在这肉里面。我的牙齿就像是要被弹开似的。这结实的肉，正说明了掠食者在水里面展露出的杀气。一口锁定猎物之后，并以破军之力将它撕碎的力量，真是太妙不可言啦！在这么棒的鳄鱼肉之后，我看你还能端出什么作品？接下来可会是场硬仗啊！包金周师傅，都把包巾脱了，你以为就让你吃这点东西吗？不过就是开胃菜而已。主菜我等等马上就端出来给你看。搞什么啦？太久了啦！脱衣服是需要时间的，美食也是值得等待的。哦，让你瞧瞧我的终极之作。哇，天哪！为什么每一道都是光？你们到底加了什么？这么粗大的纤维，这不就是牛肉吗？哼，小子，虽然不是说牛肉不好，但是在兔子肉和鳄鱼肉这么特殊的肉之后，端上这种牛肉出来，也未免太逊色了一点吧。就算是在上等的牛肉，恐怕也是满足不了我这个特级面点师的嘴的。不吃吃看，你怎么知道好吃还是不好吃呢？是不是？来吧。倒是看你口气蛮大的感觉，我就来尝一口吧。洋葱、牛肉就这么平淡，肯定没什么的。这怎么会呢？这些是胶质，怎么可能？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富含胶质的牛肉？难道说这是什么画面啊？好大啊！真的好大，好大的一对翅膀，奔驰在草原上的感觉。这个是比兔子更具有大震慑力的肉品。这到底是什么？这到底是什么东西？肉汁的洪水在我的嘴巴里扩散开来了。小子，果然没错，你上的这盘根本就不是牛肉，是鸵鸟肉，对吧1至8号，鸵鸟肉菲力上肉是背部的肉，运动量少，肉质嫩，肉纹细致，处理前可先抓过油，可让肉质更滑润，适合做鸵鸟肉排、烧肉、火锅或炒肉。9至13号，鸵鸟肉沙朗中肉是腿部的肉，运动量较多，肉质较 Q， 可切成肉片、肉丝、肉丁，薄片抓过油后，可加入太白粉或蛋白，快炒处理，口感嫩中带脆，也可做鸵鸟肉排。
14号鸵腩肉，是鸵鸟腹部的肉，带有一层膜跟些许脂肪，口感及料理都类似牛腩肉，口感较驼腱肉软嫩，适合做红烧、卤、炖汤。15号驼腱肉，也是鸵鸟腿部的肉，还有带筋，口感及料理都类似牛腱肉，富含胶质，口感 Q 软，适合做红烧、炖汤、卤。卤过的驼腱肉切片后，与牛腱肉切片几乎无分别。鸵鸟肉含高量的多元不饱和脂肪酸。鸵鸟肉是营养专家及心脏疾病专家们公开推荐的健康红肉。以脂肪酸为例，鸵鸟肉中多元不饱和脂肪酸的含量约占总脂肪酸含量的30%，较其他畜禽肉如猪肉或牛肉中所含多元不饱和脂肪酸的含量来得高。摄食多元不饱和脂肪酸会降低血浆中低密度脂蛋白含量，可预防心血管疾病发生。鸵鸟肉更特别的是，它甚至富含很多肉类都没有的 Omega-3、6、9脂肪酸，其可降低冠状动脉性心脏疾病的发生率。鸵鸟肉因为具有低脂肪以及较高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含量等优点，已经被越来越强调健康品质的消费者所重视。鸵鸟肉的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其 SOD。Superoxide Dismutase 的天然抗衰老能力非常强而有力。完整的长链 Omega-3 必须同时具备 DPA、DHA 和 EPA， 缺一不可。鸵鸟油很均衡地包含了 DPA、DHA、EPA 这3种成分，所以鸵鸟油是完整的长链 Omega-3 多元不饱和脂肪酸。不仅如此，鸵鸟肉中也含有较高的铁质和锌质。铁质的主要功能是造血，鸵鸟肉的铁质含量甚至比牛肉还高，所以鸵鸟肉可以说是红肉中最具代表性的肉类。近年医界亦鼓励洗肾患者和孕妇食用鸵鸟肉，主要也是因为鸵鸟肉含有所有红肉中最高的铁质。锌质则是最常听到的功能是防止男性的摄护腺疾病，甚至有人提到对男性生殖能力有帮助。不过锌对伤口愈合、一些身体组织的生长及女性不孕症都有帮助。鸵鸟肉的锌含量是蚬的17倍，生蚝的2倍，实在值得推荐来食用。然后这些比较图，在此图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论脂肪率和热量，鸵鸟肉都低于其他肉类甚多，而反倒是对身体有益的蛋白质、铁、锌，相较于其他肉品要来得高的许多。唯独美中不足的，大概就是其饲养天数实在太长，且含有较高的胆固醇，年长者可要斟酌食用。这是鸵鸟肉和其他肉的不饱和脂肪酸量比较图。此图可得出，在脂肪已经相对少的鸵鸟肉中，不饱和脂肪酸却还高于其他3种常见肉品。如同前面所说，摄食多元不饱和脂肪酸会降低血浆中低密度脂蛋白含量，可预防心血管疾病发生。鸵鸟肉可说是一种相当健康的肉品。没错，比大雕更大，最大的鸟，这就是鸵鸟肉，我精心挑选的。现在正折在我的大鸟之下了吧？真是太令人感到惊奇啦！不愧是洞科第1餐馆的特级厨师包金周师傅啊！哈哈哈哈哈哈！那我也差不多该把真正的包金拉上来了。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小当家，我看你是要没戏唱了。
东西收一收，赶快滚回你的四川菊花楼吧。现在说话还太早了，我还有一个最后的绝招，你就好好的等着吧。话是这么说，但是到底有什么东西可以赢过那个包金周师傅超猛的鸵鸟肉呢？啊，对了，就是他。有了他，包金周师傅就不是我的对手了。真是太棒了！来吧，快上下一道吧，小当家。什么？就一杯水？哎，虽说我们这次的料理是纯，但是你以为特级厨师有这么好混？那你恐怕就错了。这是什么感觉？怎么会有这么幸福的感觉呢？你到底在里面加了什么？是大麻，我加了大麻。哎呀，还有一点，这样你懂了吧？等等，所以我说那个肉呢？料理是带给人们幸福的。你想吃牛肉就可以吃牛肉。喝了刚刚那杯水，你也感觉到幸福了吧？不骗人，第一小连肉都没得吃，然后这一杯水非常的珍贵，这样你懂吧？我懂了。对，特级厨师啊，还是21个小时之后再来吧。你这大陆第一名厨师真是太惭愧了。真的就是特级厨师而已吗？啊？难道你就是不正常人类研究中心106级毕业的特级药头老毛星？